我也中招了，发烧烧了2天，现在好的差不多了，给大家报告一下。第一天我是直接烧到了40度，当时最难受的就是头疼的比较厉害，类似偏头痛的症状。退烧之后呢，头痛又持续了1天，现在是第4天了，感觉好了80%，只有轻微的咳嗽，目前也没有味觉消失等特殊的症状，就是腿有点软，感觉消耗了非常多的糖原。上条视频评论区很多人说啊，为什么好多健身博主也生病了，感觉不应该呀。首先呢，健身博主平时是去健身，不是去修仙，该生病的还是会生病，只不过健身的人可能会症状轻一点，恢复速度快一点。实际上能发烧也是一种好事，说明免疫系统是好的，而且免疫细胞更适合高温作战，发烧时的战斗力能翻好几倍。缺点就是我们自身会感觉很难受，还有发烧是很耗体力的，需要消耗大量的能量，底子好的人才能烧得起来，比如很多身体虚弱的老人只能发个低烧，甚至体内明明有很多病毒了都烧不起来，这才是非常不好的。如果屏幕前的你正在发烧，说明你的免疫系统正在英勇作战，也不要一发烧就急着退烧，先支撑一会儿，等体温实在过高或者扛不住了再吃退烧药，这时候千万不要再想怎么减肥了。之前还有粉丝跟我算药里的含糖量是多少，我觉得实在太离谱了，都这个时候了，馋什么就吃什么，摄取能量支援免疫系统更为重要，但是要注意吃点好消化的东西，辛辣刺激的少吃就可以了，不要让肠胃负担过重。下期我们聊聊阳康之后该如何恢复训练，喜欢的话可以点赞关注，下次还能刷到我。